呢？第一个，如果我希望按个按钮，它可以自动帮我怎么样输出2到33，那实际上啊，这个逻辑跟那个什么刚刚的那个 range， 刚刚 integrate 很像，所以我一直强调那个 integrate 跟那个 range 物件非常的相似。那如果我今天希望哦输出一个2到33到哪个范围，到这个范围的话，就类似像这样子，那我要该怎么输出啦？未来其实哈，各位慢慢要习惯哈，在 Excel 里面哈，如果你要输出的话，反正呢就是一个列一个栏。那我的习惯哈，一定是列在外面，栏在里面。当然两个可以颠倒没有关系，我的习惯哈。那所以我有一个习惯的写法，习惯的写法好处是哈，反正你就有固定的 SOP 嘛，写一定不会错。然后呢，也不用记太多啦。那所以第一个哈 ，for i， 所以哈等于2到9。for j 呢，那不过特别就是我会多一个 j 的变数。j 的话呢，指就哪一栏？那这边是第一道区，不过呢，特别是 for 后面不能用文字，只能用数字，所以你必须给它什么4到4567，4到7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大概把重点讲一下。那你们大概看一下，回去呢哈，或者等一下可以试写看看。For i 等于什么呢？2到9，就刚刚这个。所以以后啊，你可以一边看一边写。这个部分的话哈，或者将来有些部分你可以贴过来改也可以的哈。然后呢，4到7 J 哦 J， 所以列回圈栏回啊，我习惯是先列再栏啊。这个缩排可能要习惯一下按 Tab 键。那输出到哪里呢？输出的话呢，就是输出到储存格，那就是哪一列哪一栏，那变两个变数，所以 I 跟 J。那前面我们比较多的是只有 I 没有 J 啦，不过这个地方你可能要习惯，如果又有列又有栏的话，那就是 Sales IJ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后面的话呢，就是 J 是栏，所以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刚刚是不是有个函数叫做 Column， 那这个地方的有点像 Column， 有没有？ Column 指的就是栏，哪一栏呢？这一栏，那这一栏的话呢，基本上我要输出什么2嘛，所以我要怎么变成2呢？它从4开始，所以4减掉2，那就是返还就2嘛，那再来的话呢，这个地方都不用加4的倍数，所以后面这个地方有没有？这个 i 有点像 row， 有没有？刚刚不是有 row 减掉2，那这个地方把它改成 i 减掉2乘上什么4？哎，你会发现这个公式跟刚刚那个 current 跟 row 很像，实际上就是转过来而已啦，那你会发现呢，利用这样的方式呢，我就可以把结果给输出，答案就出来了。 OK， 所以基本上我把这个跑一下，这个先清除，然后基本上呢，它就是先 i 跟 j， 所以 i 现在等于 2，j 等于 4， 所以指的是哪一个呢？ sales ij 的话就是第二列的第四栏，那指的就是这个储存格。储存格输出什么呢？输出这个主出的结果了哈，那当然就是因为后面这个二减掉二，这个是零乘上后面是零，那这个是四减掉，就是这个是输出什么？输出就是二，有没有啊？再换下一个，下一个指的是下一栏，所以下一栏的话呢，就第五栏，那第五栏一样同一列了 ，i 还是一样哦，所以输出3、4、5，有没有？以此类推。它就是一个一个帮你做输出啦，所以全部输出完那就完成了。那第二个是什么？我们刚刚数字输出完之后的话，再来就怎么样，把那个 indirect 资料把它做出，所以 indirect 刚刚是一个什么？所以把上面复制贴过来，然后呢公式有没有拿过来放后面，你会发现哦，其实跟那个 indirect 函数还蛮像的。刚刚 indirect 函数是不是后面一样是一个 b and 有没有串后面的东西啊？这个规则都一样，把后面这个东西搬过来，前面只有加 b 栏，放在哪一个 range， 哎，哪一个储存格啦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我直接输出哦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跟那个这个 indirect 真的还蛮像的，输出就 OK 了哦。然后呢再来就去除什么？去除前面的这个栏名加冒号，对，那实际上呢只是在输出之后加一行，哪一行呢？ mid， 有没有发现
把这个 sales ij 里面的东西放这边，逗点，哎，有没有 len 哪一个储存格啊？第一列，所以 sales 特别啊，不过差别是列要写前面啊，所以第一列哪一栏呢？追栏的第一列啊，所以写法跟刚刚那个还蛮像的。那我把它怎么样？加二，哎，有没有 mid 刚刚不是加二啊？后面不是99，所以写法都一模一样哦。啊，做完之后的话呢，把它输出。欸，就切，有没有 ？OK 了，啊，所以基本上啦，这个 VBA 跟刚刚的做法啊，其实最大的差异了，我想哦，大概就是跑回圈部分而已啦，有没有？回圈，然后你可能要把那个 J 跟 I 哈，把它稍微再转换，跟那个 row column 之间做一个转换啊，其他我想都差不多啊，最后当然多一个清除的按钮了，清除实际上只把这个范围清掉，所以我就 range。拿一个范围第二到 G19 吧，反正我就是这整个范围通通都什么呢，点加一个 clear、哦、CL clear contents、哦、指的就是把里面的内容、哦、给清楚，就跟按 delete 一样、哦、clear contents 那执行哎就输出了，所以基本上、哦、最后做出来就是第一个先把那个、哦、这个它有个缺点，就是这个里面的那个日期、哦、一定要先把它改回来，好，把它输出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完成。OK 啊，请各位试一下最后这个 VBA 部分。那这个最后的程式哈，一样我有把它放在云端上面，所以这个是第一段、第二段，好，以此类推第三段哦。那请各位试一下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那基本上呢哈，当然 VBA 里面程式并没有很多。原则上呢，跟刚刚的那个逻辑是一样的，顶多是多回圈的叙述而已，啊，所以基本上哈、哦，可能未来你们，我觉得你们可能对 VBA 比较不熟的哈、哦，基本上还是在那个回圈的叙述啦。那刚开始也许不太容易一次可以把这些全部都自己从头到尾写出来，但是要慢慢啦，也许你可以哈、哦，参考我云端之前我们写过的程式。那将来当然哦，如果写过的哦，你就可以，也可以自己，如果可以自己写出来的话，那将来可以，嗯，再做一些变化的可能性，当然也相对的越高哦。OK， 试一下那个刚刚我们把那个，哦、就是 indirect 哈、哦，然后最后把它改成 VBA 部分哦。